一下这个，就是头顶的侧身突击。侧身突击是对方那个球啊，如果平高球或者推球，对吧？反拍推对角线推过来的球比较平，直接侧身，不需要转侧过来打的，直接这样侧身打就可以。明白没事？明白没事？你可以直接跳，如果近可以直接跳。你看准备好，那个球平可以直接跳。哎，如果远的话，垫一步跳也可以。哎，垫一步直接侧身跳也可以。明白没事啊？哎，来准备好哈，练一下啊。嗯，来，来，直接跳，来跳，哎，对，来跳，嗯，准备，哎，快，哎，好，抖音